享我自己在学绝招的一个故事。原来我很小的时候非常懦弱，非常胆怯。我为了克服这种障碍，我选择了学习武术。我其中拜过6个武术老师。我想用这种学习武术的方法来战胜我心灵的胆怯。其中有一个武术老师是在国民党时期当过擂主，而且我在拜他之前，我听过很多老师推荐他。他是当今在武术界当中最有名的，而且他有绝招。我非常的渴望就是要学到绝招，而且我坚信一旦学到了绝招，我就能够成为在武林当中成为一流的选手。而我的师兄弟每一位的人都在渴望绝招，所以在我12岁的那一年，我拜访这个老师，成为我的老师。拜完老师以后，因为在这之前我曾经拜过4个中国最著名的武术专家，我请这4个专家推荐我成为他的老师，成为他的弟子。但是我进入以后，我第一件事情就向他提出来说：老师，你有没有绝招？你能不能教我绝招？能不能够在最快速的时间马上一针见血？也就像日本剑道所说的一剑封喉，像美国中央情报局所说的一招制敌。来，中国武术强调的是绝招。我的老师非常漫不经心地对我说：他说，孩子，我是有绝招，我也可以肯定地跟你说，每个人都应该要有绝招，而你的老师的绝招就是一个直拳，就是这一拳。你只要练1000遍，你每天练1000遍，1000遍以上的数量，每天练到你死亡为止，练到你不可替代。当时我一想，这叫什么绝招？这是每一个孩子都懂的招法，怎么叫绝招呢？我不会相信，我觉得老师骗我。我一直在想，老师把绝招给留下来了。当我在这继续的学习的过程当中，我一直在打听绝招是什么，一直在想，渴望绝招。终于在老师87岁的那一年，在他最后的临终的一时刻，当时每个很多跟随他学习的弟子都很敬仰他，包括我也在他床边站候着。就在老师最后的那一瞬间，突然老师的大儿子，也就是我们最大的大师兄，在这个瞬间突然跳在老师的身上，掐着老师的人中，大声地喊：爹，绝招是什么？我一下子明白，他的儿子也没有学到绝招。我们觉得看样子我的大师兄今天可能是在老师最后的临别之时，能不能告诉我们的绝招？果真我发现这一招真见效，按住人中以后，果真我的老师眼睛就睁开了，原来一直都没有睁开的。睁开以后呢，我的师父呢，拿起他非常最后的一口力气，拿出他的手，在空中刚刚把拳挥到中间，啪掉下去，头再也没有，眼睛再也就没有打开。我们当时就在想，为什么我的大师兄不早一点按呢？按晚了，绝招没有学到。你看，如果早一点，我们就能学到绝招了，因为他没有力气表达完，所以我们非常的遗憾。直到我后来学习跆拳道，我是中国代表团第一个到韩国去学习跆拳道。当时有一次，韩国的国家队告诉我们说，今天你们很有幸，今天来教你们的这一位是我们韩国的人的骄傲，他曾经在4次世界锦标赛上获得连续的冠军，他是为韩国跆拳道立下了汗马功劳，推向奥运会是他最重要的一个成绩。而且这个人是世界目前是号称跆拳道的第一高手，天下第1名。哇，我们太渴望这个人。我看过他的资料，看过他的录像带，看过他的竞技比赛。然后这个人就来了，这个人一来了，这个人的名字叫崔连喜。这个人是8段，当时他只有8段，就是黑带，我们最高段位是9段，他是8段，但是他是世界上最顶尖的跆拳道冠军。我马上就对他说，我说来自中国代表团，我想对你提出一个要求，提出一个请求，你能不能够教我绝招？我要学习的就是你的绝招是什么？他马上他说很聪明，你很聪明。他说是的，我有绝招。那么我告诉你这招绝招是什么，我等会会告诉你的。接下来他就开始表演他的武功。他在每一次表演过程当中，我发现他有一个最简单的动作，我们叫做侧击。
就是身体侧起来以后踢出去，用腿直接踢出去，就像这个直拳一样的动作。他练得炉火纯青，他练得任何时候在高空的时候踢出去，在中攻击的时候踢出去，在退后的时候踢出去，而且他的速度非常像闪电般的冲出去。当时我们所有的人都震惊了，这是我们看到世界上第一个高手。他下来就告诉我，他说：“中国人，你们看到了没有？我就是把最简单的一招练成绝招。”他这句话刚一说完，给我心灵当中最大的一个震撼。我想起了我的师傅，我当时一直在渴望我的绝招。我想起了我的师傅，就是给我一开始第一天，其实我的师傅一开始的第一天就把他的绝招交给了我，但是我当时根本不相信，因为我认为那太简单了，因为我认为那种根本不值得提。我认为这种东法人人都懂的东西，怎么会是绝招呢？那么简单的道理，怎么会是那么深奥的武功呢？怎么经得起检验呢？是指人们往往在追寻事物的时候，都追寻相反，把问题给复杂化了，追寻一种高深的理论，最后我们都难以达成在生命当中的实践，难以在行为当中去落实。后来感谢我的师傅，他在第一天就把他真正的绝招交给了我，就是把最简单的那一招直拳。其实我的师傅就是这一招，他就是直拳这一招，练得不可替代，练得炉火纯青，练得在任何时候都能够发挥出来。我想给大家分享这个故事是